哎，哇哇哇！这到底是尺子还是防身工具啊？来，先看麦教授。你肯定没见过如此奇特的车载防身尺子，看似平平无奇，实则是一把淬火金刚尺。每一把尺子都拥有多年制刀经验的老师傅，历经高温淬火、回火等多重繁杂工序锻打而成，高达60架，厚度达5毫米，全长63厘米，具备超强韧性，弯曲可瞬间回弹，文能测量震指，武能车载防身，应急时一尺多用。来，市北东莞震天尺买回来了啊！我买是63公分长的，一共花了我19个9。说实话，价格是真不贵。难道真有这么多功能吗？来，打开看看。不是，你确定这是尺子吗？都带把儿了都啊！哇，这手感是真可以啊！啊，还带着这后边一个绳子啊，没挂下来。我靠，这边还有丝质呢，这边啊，你看人家这丝质，直接标准也有啊，厂线也都有啊，看着一切都很正常啊。来，我是真有点想不明白，就这玩意儿还带一个这个东西啊，挺专业的啊。我突然让我有点想歪了啊，这不是干尺子用，这是啊。扣子还挺厚的，来咔哧卡下来，这厚度在0.6了，真挺厚实啊。它长度这上面能看见的是50公分啊，能看见是50公分，整个63没毛病啊。看它的尺准不准？准啊，准，尺度没问题啊。来，咱们给它称一下，看多重啊？我去称的，6为95克，接近1斤4两。先看好这玩意儿啊。好了，这正好有一堆道具啊，这石头啊，这不是水泥板的，这石头，石头这是啊，这玩意儿能干吗？说实话，这花了钱买的，有点心疼啊，这玩意儿啊。我靠，这可是石头啊，这是啊，这不是水泥板的啊，这个就叫专业。我本人还想去试下来红砖，红砖我觉得没啥事了，这人石头干脆走啊。再来一个啊，我靠，哇，这也是石头啊，这上面。哇，他竟然没事了！哎呦喂，还是这还有一个，哇，真手，就是太硬了，这会儿太硬了，打软的行，打硬的它不行。它尺子也有两种刻度啊，这不是厘米啊，这不是那个寸啊，寸尺啊。来，咱试它那个刃劲怎么样啊？看它会不会弯啊？我120多斤啊。我去，还是直的呀！啊，滑这玩意儿，滑，弯了一点点啊！我也不说你看不出来是吧？弯了有一点点啊，一点点。咱做作品就是实事求是，有啥说啥。但是高度挺高，角度挺大啊。好了，这个震天尺也就这事，就给你们测试完了啊。反正我没测明白啊，东西是个好东西啊，质感也挺沉重啊，厚度也挺厚啊。它那个尺子。这不是厘米啊，这不是寸啊，尺子是个正经尺子，但是他们总是宣传说把这玩意儿放车里边，这玩意儿放车里有啥用啊？干啥使？这是谁知道？量尺寸吗？啊，总体来说还可以啊，价格不贵，19个9啊，有需要的可以按需购买。好了，下期还想看我做什么？关注我，让您购物不上当，少踩坑。